请看大屏幕。我跟石头是十几年的好朋友，大家都知道我们两个是铁哥们儿，所以呢今天你们来到我这里来想寻找一下，或者说想知道石头有哪些缺点，其实我感觉你们找错人了，因为我们两个关系太好了。但是我可以告诉你们，石头有太多太多的优点了，比如说他对老婆好，对朋友好，又会唱歌，而且唱得又特别好，高音又特别高，又极强的模仿能力，这些优点真是数不胜数。所以呢，石头有什么缺点，或者说他怕什么，他怕蛇呀什么的，我根本就不会告诉你们。